中华职工所为了迎接2024年所举办的跨年晚会，预定在12月31日暗时6点，在学工西路闹热登场。不只有精彩表演节目，现场毛毛彩活动。中华职工林世贤就邀请乡亲来参加，大家做伙迎接新的一年，好运拢总来。中华职工所为了迎接2024年，将举办龙年跨年晚会。晚会伫咧12月31日暗时6点开始，伫咧旭光西路闹热登场。跨年晚会是世界各国真注意的重点，也是彰化市历年以来年度的盛会，吸引真侪少年族群共襄盛举。今年邀请到的来宾包括香港歌王沈文成、歌音女神陈心月、柯奇奇、韩飞、无双乐团等等几多组来宾联手演唱，做伙迎接新的一年。唯一一场的跨年晚会就在我们彰化市的西光西路来举办。啊，欢迎所有乡亲士大，所有好朋友，同齐来西光路家参加我们的倒数跨年晚会。啊，有最最明星双金歌王啊，吼，沈文成啊，大家拢足喜欢沈文成，那、啊、个高音女神啊，陈心月，还有男神这个黄庭伟，还有韩辉，这种非常好的、非常受欢迎的啊，那个明星都会来这里表演。跟大家一起来，倒数跨年晚会，啊，佮有好的奖品，啊，今年咱佮有真侪志工，啊，共同伫遐要捐即个葱油饼义卖吼，啊，即、這个钱要予咱的启智学校。我们在岁末，啊，就是要有感恩的心，那我们将这种感恩的心化作为义卖的活动，捐葱饼，市长佮其亲信也要来捐，吼啊，即种啊。我们让这个岁末这个跨年晚会能够增加一点温馨啊，让这些弱势的团体能够得到一点帮助啊，希望各位共同来参加咱的欢乐的跨年晚会，也可以参加我们的爱心活动。现场邀请在地小姐业者来摆摊，提供来参加跨年晚会的民众会当有物件通好吃，并且促进经济活动。市长林世贤邀请各位乡亲做伙来到彰化市跨年，吃美食。周边的交通也进行管制，请民众按照交管人员的指示，前往活动的停车场。新竹话新闻里面，彰化彩虹报道。